OK，来啊，所以失败了啊，所以我们再 continue 了啊，所以接下来的话呢，我就大概讲了啊，OK，因为都是可以在你们课本找得到了哦，所以这里的话呢，我们来进入这一个10.2哦，conservation 跟 preservation and restorations of ecosystem，OK，所以 conserve preserve 这些东西它是什么意思嘞？所以其实 preserve 的话哦，它就是 efforts to protect the components of an ecosystem, so it will remain in its natural condition. 所以 means that 就是，我们要 preserve 它的话呢，我们就保护它，让它一直保持在本来的状况那一边。OK，就比方说这一块森林，呀，我们要怎样 preserve 它呢？一般上政府。对啊，他们都是会围起来的。他把这一块地是不可以用来发展，不可以砍伐树木，也不可以去破坏它，他就围起来。OK，就比方说，你可以看到，就是90% in the upper parts of Belum Forest Reserve is still unexplored and has yet to become research site. 所以这个就是他 preserve 的那一个countermeasure，他就把它维护起来咯，关起来了，不要给人家进，呀，关起来，不要给人家进。第一个就是 preserve。如果你讲 conserve 的话呢，conserve 一般上都是我们比较常见的 conserve 我们是比较常见的啊。就比方说 conserve 它是用来 restore environmental resources such as water, forests, energy, air, minerals, among others, so they will continue to exist. 所以，比方说，它的那一个 strategy 就是我们有 in situ 跟 ex situ 的 conservation 的 strategy。对啊，in situ 是什么呢？in situ means that 就是那一个 wildlife 它在它们原本 original 的 habitat 里面。呀，就比方说敦萨格兰 Marine Park 沙巴了，呀，沙巴的这个就是叫做 in situ，就是说那个生物它本来居住的地方，呀，我们就把它围起来，做成一个 natural park，就是说人类可以进去啊，人类可以进去。preserve 的话呢，就是你不可以进去。哎，等一下，哎，上面啊，preserve 的话呢，就是你不能进去啊，呀。你可以看到，就是它完全没有被 explore，然后也没有变成 research site，所以这个就是 preserve，呀，remain in its natural condition，它围起来，这个是不可以碰，啊，这个就是 preserve，比较极端的啦。然后如果你讲 conserve 的话呢，它有些它也可以让我们人类跑进去里面啊，jogging，然后参观等等之类，可是呢。它其实是，如果你讲 in situ 的话，就动物就是居住在它原本的 habitat 哦，我们就围起来，把它做成一个 park 啊，就这样了。然后如果你讲 ex situ 的话呢，就是说它把那些动物抓起来，放进去 zoo 里面，或者是放进去 botanical parks 里面。就比方说我们 KL 的 Perdana Botanical Garden 蛮大，所以呢，其实你们可以去参观一下，好，算蛮大一下。OK，所以这一个呢，就是它的两个 strategies，啊，一个是 in situ，一个是 ex situ，这一个是我们人类可以进去的，preserve 是你不能进哦，关死了，你进去的话是违法哦，in situ 跟 ex situ 呢，你是可以进去，可是呢，有时候它是会禁止你，不可以把里面的东西带出来。啊，也不可以破坏它，也不可以伤到那边的动物，啊，你可以进去看，啊，可是你不准碰，就这样了。OK，当然，另外一个的话呢，我们就是讲 ecosystem restoration 哦，就比方说 renewing、recycle，甚至是 restoration 啊，reforestation、planting 等等之类，啊，就比方说，如果你讲你砍伐了树木。他们又在 replanting 咯，又在重新种过新的一棵植物咯，啊，这一个就是 restoration，restore 好了。
所以呢，我们就是会有三个 preserve、conserve、restore 啊，就这样呀。哦，这个我放那个 Eco 下啊，最近就是会有出一个新的 web browser， 哦，它的流量越多的话呢，哦，它好像是会种一棵植物啊，哦，就很多个商业家他们就是打的这一个广告了呀。哦，你看到有些的啊，你买越多啊，还是你去看越多的话啊，它就会种，它就是会为你种一棵植物，呀，哦 ，Apple 其实好像也是这样 ，OK。哦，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 ecosystem restoration 的一个环节啊，我们这样讲啊。可是他们有没有真的种呢？我们其实是不知道啦、啊。OK， 可是这个是一个 effort， 说、哦、我相信它是一个 effort 啊。Yeah， 好、哦，所以这个就是 for your information。OK， 然后接下来的话呢 ，formative practice 我就不讲了多。Yeah，formative practice 啊、哦，它就是有。preservation, conservation 跟 restoration 的叙述咯、啊、一个是 protect, healing 跟 renew、啊啊、preserve 是 protect, conserve 是 healing, heal 要复、啊、回复、啊啊、复原它，然后 restoration, renew, restore 这些、啊、这个是 keyword、啊啊、keyword OK。哦、然后如果你讲 conserve 的话呢，我们有 in situ 跟 ex situ、yeah, in situ 跟 ex situ、啊、in situ 是它生物在原本的 habitat 里面， ex situ 是你抓它出来放进去你的地方yeah, 啊，就这样OK、哦、所以就这样而已啦。然后接下来的话呢 practice 的话、啊、这个其实也是你们也知道啦yeah, 哦、很多东西呢其实你们在日常生活中其实是可以看到、哦、就只是这一个章节就是帮你们 link 在一起咯 yeah, 所以 environmental sustainability 刚才前面我们是学到一大堆的 threats 嘛，所以呢你知道了这一些 threats 过后，你会有什么 countermeasure、哦、会有什么 countermeasure 或者是 preventive measure 先 yeah, 所以我们就是会有这一些东西咯、哦、environmental friendly transport比方说 LRT、yeah, KLIA Transit， 然后有时候呢你会看到有些的 bus、哦、它打着 Eco Eco， 它好像是用发电的，它不是用 fossil fuels、啊、有些 bus、哦、它会连着 Eco OK、啊、Hybrid 啊等等之类的，这些其实都是 environmental friendly、yeah, 因为它们是、它们排放出来的那些、那个 waste gases 是没有像跟fossil fuel 这样那么严重啦、啊 yeah, 哦、然后如果你讲 energy saving 的话呢、啊、这一个的话你其实是也可以看一下有些的电器咯、哦、它会打无力星节省电源、哦、就是那个红色 sticker、啊、打无力星、啊啊、节省能源的、啊、那个、啊、这个其实就是一个 effort 咯、哦、OK、哦、或者是你不要用到电的话你就关电咯、啊、这个其实也是一个措施啦哦、如果那个灯啊你看啊一直开着啊还是风扇啊，如果你没有用的话你就关起来咯这是一个 practice。 然后 5R concept yeah, 5R concept 其实里面就是会有 recycle、啊哦、rethink repair reuse reduce recycle 、哦、之前其实我们以前的时候有 3R 了、哦、reuse reduce recycle 后面三个，现在有五个 R 、哦、rethink repairreuse, reduce, recycle， 我年代是有三个 R 了，现在有五个 R、yeah, 所以其实也是差不多它就多了两个 rethink, repair 好，然后、alternative renewable energy， 就比方说你不要用 fossil fuel 跟 radioactive 的那些 energy 啦，就用那些 sun 啊 wind 啊 wave 啊 water 啦、yeah, 可以循环。然后 water saving 的话呢，这一个有些的 condo、哦、有些 condo 呢他们的水他们是用雨水，有些 condo 啦，因为现在很多的那些、房地产的 properties、啊、他们都是会去主打这些 eco 、哦、现在已经是很多、啊、都是会主打这些绿化、啊、还是什么、啊、所以呢有些的 properties 呢他们的那些水源、哦、他们会用雨水收集雨水咯，然后 filter 咯
然后给你用啊，然后它就可以省你的水费了，对啊，它可以省你的水费咯。OK，哦，所以这些都是他们的 countermeasure，对啊，哦，然后除此以外，management of domestic and toxic waste 这些其实也是必须要处理好好啦，哦，因为我们人类你都知道，人类呢一天都可以产生出很多很多的垃圾，不只是垃圾哦，还有 toxic waste 也是一样，所以这一些东西呢，他们要处理到好好来咯。哦，有些 plastic 啦，因为它是不能腐烂，你要等很久，所以他们就是要有一个很一个规划啦，呀，他们一定要有一个规划咯。好，然后当然除了这些以外，除了这些以外哦，biological control 也是一样的，呀，哦，就是减少你的杀虫剂跟减少你的那个杀虫剂的使用了，OK。哦，biological control 就是用生物啦，它的 natural predator，哦，prey 跟 predator 的 concept，呀，所以就是这一些了，哦，这一些而已，这些都是你的措施 然后这一个的话呢，我相信大家应该有看过，17个 goal，呀，SDG，哦，因为之前的那一个。李成峰哦，发明与设计的那一个杯哦，那一个奖项哦，哦，其实应该你们班主任也有讲过啊，SDG 17个 goal，哦，所以呢，其实这一个17个 goals 呢，它都是会 under sustainable development，呀，哦，这个其实是可以在网站上面找了，呀，这是一个 extra，不需要去背啊，不需要背，这个可以。你自己去找到可以找得到，OK，所以你讲 climate action, life below water, life on land，哦，这一些其实都是还有 responsible consumption and production, sustainably, sustainable cities and communities 等等，这一些其实都是会 under 你的 environment 的啦。哦，clean water and sanitation 也是啦，哦，affordable and clean energy 都是。Okay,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都是会有牵扯到跟环境呀，环境哦，所以就是会有17个 goals。OK，好，然后接下来的话呢，这一个 food security 哦，这一个我就不是说很清楚考试会不会出啦，可是呢，毕竟在你们的 PBL 里面，你们也有做过嘛，所以呢，多多少少呢，这一些 component 你要背下来哦。你做好 PBL 过后呢，不是讲做好就放掉哦，你多多少少你要背下来它有什么 component，因为我担心它会出在 objective，呀，可能分分钟钟也会出在 subjective，也说不定，啊，所以至少呢，你要有一些些的 point 可以写，啊，如果出的话啦，你背下来的话呢，可能对你有帮助，OK，food security，呀，哦，所以我相信大家应该是会比我更清楚啊。因为 PBL 很多人都是做 security，呀 应该是很容易做啊，呀 哦，所以这一个的话呢，你可以看到有 availability of food, access to food, food utilization, food stability 这四个，啊，相信大家应该是比我更清楚啊，哦，所以我们就是会有这四个不同的 components 啊，这个我就不讲那么多啊，这个，哦，这个你可以自己去读啊。OK，availability of food 就是它要确保 sufficient supply 啦 of high quality of food 咯，呀，就是你可以得到咯，可以找得到那个食物咯，呀，好，然后还有 access to food can be obtained easily in order to meet the nutritional needs，呀，你可以吃到啊咯，然后 food utilization，然后 the ability of an individual to get enough nutrients by consuming food and drinking clean water. Okay. 然后 food stability, 所以 has access to get enough nutritious food at all times. Yeah. 哦，所以这一些其实都是 food security 啦。Availability, access, utilization 跟 sustainability, sustainability, stability, sorry. 好，所以 AAUS，AAUS，
好，这四个，呀，所以接下来就是这一个哈拉了。我觉得你们应该是有看过啦，呀，哈拉，呀，哦，哈拉就是伊斯兰那一边的啦。OK，然后还有这一个呢，可能你们就是也有看过 GMP、HACCP，呀，可能你买那些东西啊，哦，他们就是会有 chop 这些东西，OK。买 chemicals 啊，等等之类，哦，这个是给你们看的，啊，因为一般上你生产出来的这些食物还是什么的话哦，它不可能就是做了就卖给你喽，它也要有一个 quality test 的 quality control 的这一些啊，所以它 before 它 release 出来贩卖给你们之前呢，它一定要有这一些 practice 哦，啊，哦，然后。这一个就是我所讲的咯，哦，你至少要会了这四个，你要知道有这一些四个 components，OK，、okay? 然后接下来的话呢，就是 green technology，呀、啊，哦，所以前面 OK 吗？有什么问题吗？哦，这个 food security 应该是 OK 的啦，哦，因为至今，我们的那个 SPM 也没有考到那么多年，才跑一次吧。所以也不懂，也不晓得他们会怎样处，其实。所以，为了一个避免你多多少少 food security 的这四个 components，你要背下来啦，因为它是很 direct、很直接。呀、yeah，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一个 green technology 的话呢，就是，其实我们都可以到处可见啦，呀、yeah。哦，你可以看到就是绿化，有些 condo 啊，有些建筑物啊，它绿化了，哦，所以比方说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些比较 more to verticals 的 planting 呀，vertical，哦，所以因为在这个 green technology 那边，它就是有讲到 build a green wall or vertical garden 嘛，哦，所以呢，现在 garden 呢，它就是变成 vertical 咯，就是横横种，然后它的花盆呢，全部都 slot in 进去里面。省微啦，省微，其实这个是算是一个省微字呀。哦，你打直的话呢，它就比较省微啊，一面墙你就 settle 到完全部了。所以你看到哦，就是现在为什么那些建筑物越建越高，就是因为我们其实是越来就是不够地啊。一句话，你那一个 land resource 其实是不够了，所以呢，你就是越爬越高，省微字啊。呀，省微子咯，所以连种植植物也是一样，省微子，vertical。呀，哦，这个是一个 technology 了，算是一个 technology 了。OK，好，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个 NGDP 你就看看就可以了。呀，因为它是 under MOSD 啊。OK，哦，它是 under MOSD，然后我们有这些 policy。OK 然后这一个 criteria requirement 的话呢，这个也是一样哦，它是可以 minimize environmental degradation, low or zero release of greenhouse gases, safe to use, efficient use of energy, encourage the usage of renewable resources 啊，这些呀，这些都是你如果要做出这些 green technology 的 product, equipment 跟 system 的话呢，它一定要符合这五个 criteria。哦，这五个 criteria。OK，如果你讲你的东西要主打 green tech 的话，你一定要有这五个，这个是最 minimum 的 requirement 啊，呀，最 minimum 的 requirement，你才可以标上 eco 啊这些啦。OK，好，然后NGDB 啊，因为它后面哦，它其实就是会谈到这些 policy 啦。所以我也是不讲那么多了呀。所以这些 policy 它有 social, energy, environment, economy 这四个 pillars。OK 哦，然后所以这个你们如果要详细的话，你们可以上网去找啊。这个我就不讲那么多，因为这个是 policy 啊，呀，就是它要主打这一个 clean tech 的话，它一定要有 policy 嘛。好，所以它主要环绕这是四个东西哦。OK，
然后接下来的话呢，就是我们 Malaysia 做出什么东西诶？好 ，innovation in Malaysia 呀，所以比如讲有 solar energy，给 water，就比方说刚才有跟你们讲了咯，有些 condo 它收集雨水，帮你省水费啦，然后可以重复使用咯。然后 building materials 我们可以用 recycle materials，可是呢，还有一个是比较中肯的，就是通常 recycle 的东西是比较贵的，呀 通常 recycle 啊，这个是很打脸的事实啊，呀，你可以看到啊、哦，就是越环保的东西的话呢，它很贵啊，因为不普遍啊，我只能这样讲，呀，然后尤其是那些 hybrid 的车啊，哦，它的维修费都很贵，所以呢，其实我们的这一个 green tech 的这一块呢，还没有做得很好咯。可能未来的20年、30年可能会越来越好啦，哦，因为它还没有普遍化，哦，只能一句话说，哦，因为毕竟如果你讲车的话，还是 fossil fuel 比较快，还是 fossil fuel 比较好。如果你讲那些 hybrid 的话呢，还是不好，哦，因为维修费太贵了，哦，毕竟你要用 hybrid 的 engine 的话呢。比较扯，就是你还要买保险，多一个保险啊，所以就会让人家退后了，就是这样哦。哦，所以我才来讲，就是这一块还没有完全做得好。OK，然后有些的啊，你讲那些汽车啊，它要用 battery 的啊，呀，用 battery 的哦，所以你可以看到一间 mall 里面，它的 battery，它的那一个 power station 有多少个，两三个吧。然后你一 charge 可能要 charge 一个小时，你打油不需要10分钟啊，你讲5分钟你就可以 set 了。可是如果你讲用 battery 的话呢，你可能要一个小时，所以还没有讲很完整啊，就是这样哦。OK，好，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呢，就是 building 了啊。OK，building、green building 啊，这个我也不讲那么多了呀，这个你们可以去读。呀，因为这些 green building 它都是会遵从着这些 advantage，OK，哦，它的 cost 啊、materials 啊等等，然后接下来就是 practice 啊，呀，concept of green tech 啦、啊，呀，所以就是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在家做了，呀，可以在家做啊，哦，practice using the concept of green tech，你可以讲做 eco enzyme。recycling kitchen waste 就是你们做那个 fertilizer 啊，啊，你们做 fertilizer 其实是一个 green tech 来的啊，然后producing biogas using banana peels to make flour，然后 producing liquid foliar fertilizer 啊，这个也是你们做，OK 哦，所以之前你们做的那一个 PPL 哦，你是做这个蓝色跟后面的这一个咯，这两个啊。我看大部分人都是做到这个，OK，哦，所以这个是你们 PBL 啊，所以接下来就是它的 application 啊，呀，这个是做 eco enzyme 啊，在家自己做酵素，呀，酵素，sorry，好，所以这一个酵素呢，它其实good quality 的话呢是不会臭的，听讲啦。我自己本身是没有做过啊，可是如果你讲一个酵素哦，这个 eco enzyme 哦，它好的话呢，它的 quality 很好的话呢，其实是不会臭的。然后你也可以喝，你也可以喝，你也可以用来洗脸，你也可以用来洗地上、抹地上，哦，清理厕所，它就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肥皂这样咯。呀 因为它可以分解掉那一些油的哦。哦，它可以分解油脂，所以你可以洗碗啊。所以这一个就是 green tech，我们讲。哦，所以这个你们可以自己尝试在家做啦，如果你要的话。OK，好，然后 application 的话呢，这个我也是大概讲一下了哦。所以其实这一个是 under Third Malaysia Plan，OK，emphasize on environmental education。所以呢，其实，在我们的这一个课程里面，这个第十章就是 environmental education，一句话说，对啊，好，所以已经达到了，已经给你们知道了
Yeah, 所以这个 Chapter 10 就是 Environmental Education Third Malaysia Plan 哦，所以他就是要提倡给你们知道啦，国家在做什么东西咯。呀，所以 Objective of Environmental Education 啊，就是会有这一些啦，给你知道 Awareness，Providing 你们知识，让你们得到一些 Skill 哦，就比方说这个 Skill 就是你们做 BBL 咯，你可以拿那些香蕉皮、果皮来做肥料。来做酵素等等，taking care of the environment。如果你把这些waste 做成肥料跟有用的东西的话，那么你就可以 taking care of environment，达到了。看了，哦，这四个，所以这个就是 objective。OK，好，然后 communication 也是一样啊，所以你们每次做的那些必报呀，必报。哦，学会的必报啊，所以这个是一种的 communication 呀，mass media 哦，pamphlets 哦，magazine、poster、firms 等等，这一些就是一个 communication，所以他用 communication 来 spread 这些 awareness 啊，所以就这样，OK 哦，所以这一些其实都是 under social science 社会学呀。然后 activities can be implement，比方说 promoting awareness campaign，这个其实是比较少见的。呀 yeah，好，讲实话，如果你 OK 的话，你可以去听啦。对 okay，coordinating large scale 活动用，呀，学校有，有时候会举办几次的那个大扫除。然后 organizing competitions for cleanliness and beautification，你们的那个班级的整洁啊，好，所以就是这一些了 ，OK 吗？哦，完了应该是，好，所以这里有什么问题吗？哦，所以后面的话呢，其实你们可以去看我的 slide 啦，后面的答案，呀，后面的答案呢，你们其实是可以去看我的 slide 啊，哦，啊，这些什么地方？哦，就是有头脑的部分啊，你可以去看了啊，哦，你可以看一下他的那一个 summative practice 呢，他问的都是model，就是给你要你提供意见哦。可是有些的意见其实是可以在课本那边找到呀，哦，有些是可以在课本找到啦，而多多少少呢，你就是要有想法啦，哦，所以就是至少要懂得。怎样去写啦？你可以看一下了。好 ，OK 吗？OK，所以这里还有什么问题吗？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没有问题的话哦，我们的这一个章节已经完成了，所以呢，你们可以去做这一个章节的功课啦。啊，你可以去做。哦，然后那个 essay 呢，其实最后一次我就不用你们做了。不用做 essay，就直接做那一个 objective 跟那一个 subjective 就可以了。哦，essay 的话呢，你们可以去读一下呀。哦，所以因为这一个章节它是会比较悬一点，因为我们没有很多的资料，你懂吗？哦，我们没有很多的资料。哦，主要的呢就是你要去读多一点哦，我只能这样讲吧，你要读多一点。哦，就是看看一下那一些作业啊，它怎样。给答案哦，怎样给答案？所以呢，之前我就是会有给你们那一个 link，然后也有那个 link 里面它有这一些周数的 trial 啦，呀，这些周数的 trial。所以呢，我们就来看看一下它的出题的方式啊，呀，它出题的方式。哦，我就大概给你们看一下啦，就是最后7分钟这样。呀，这些其实是你们可以自己 download 下来自己去看，哦。开学的时候呢，我就是会用这几个来给你们复习啊，呀，这几个来给我们复习哦。啊，我会复习哪一个周数的话呢？过后我会在群组里面讲啊。呀，开学的话，我会用这些来跟你们复习。好，当然我也要 settle 掉你们的那一本作业先。好，所以第11题呢，其实是 compulsory 啊，请大家记得哦。第11题是一定要做哦，不是第9、第10哦。
要记得啊，第九、第十是可以选哦，二选一哦，十一你一定要做哦，对啊，好，所以十一的话呢，你可以看到它出的是 pH temperature of river water located near to electric power station，这是 more to thermal pollution，啊，thermal pollution 的啊，所以它的出题方式就是它问你，this situation can cause deterioration in the water quality，explain。啊，这个其实课本可以找到啊。然后 predict the long term 就是 predict 它会长久会影响什么？这个其实也是可以在课本找到。然后 shows types of agriculture waste produced by the agriculture sector 啊，这一些其实 more to 你的想法啊，因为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一些它给你它有这一些 waste 嘛，然后。他就问你哦，justify how the concept of green technology practice can be done 啊，这个咯，好，所以这个就是会 model 你的想法，justify，啊，你 agree 他的话呢，你就给出他的好处，OK，然后这一个一般上 justify 都是可以给出好处跟坏处，啊，一般上啊，可是这一个东西肯定是给好处啊。肯定是给好处啊。OK，然后 C 的话呢，就是应该是C 的话就是他讲这些建筑物，然后呢他就问你，哦，suggest step additional security need to be done to conserve and restore the ecosystem，这又是 opinion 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他这一整题。其实你要讲可以在课本找到吗？不完全啊，我只想讲，有些可以，有些不能，因为它是会 model opinion based，所以我才来讲，就是你可能就是需要去看看一些作业簿，看他怎样写，多多少少你会有 point 啦、啊。哦，因为这里呢，我是不能给到你一个十全十美的一个 schema 还是什么，这个还是要看。考试当局，他们怎样去规划那个 schema？因为这一个问题呢，它的答案是很开放，非常开放啊，所以这一个就是比较难了、啊，比较难一点。OK，好，所以除了这个格兰丹以外，马拉加好像也是啊，只是有些的州属呢，它不是 Chapter Ten 哦。他会给其他的 chapter 有些周数啊，呀，哦，我不能排除他可能会出其他的 chapter 咯，哦，因为我不能讲他一定会出最后一第十章了，不会，他可能会出其他 chapter 啊，呀，所以就比方说这一个 Malaga 的话，它就是会 model 第十跟13的结合，呀，这个它就是会提到。还提到 population growth explosion，呀，看到有 population growth explosion，马拉加哦，然后它还有 5S，哦，repair、rethink、reduce、reuse、reuse、recycle 这些，它提到 5S，然后这一个 show a prototype for solving oil spill in aquatic ecosystem，啊 哦。然后还有就是最后一个就是 Model 13，我看到有 forensic biotech，哦，justify the importance of biotech in life，啊，所以它会有第十跟十三的结合咯。所以第十一题我只能跟你讲，它是 Model opinion based 的题目哎，Model opinion based，呀 就是问你的想法。呀，哦，当然，你也要去读啊，呀，你要去读咯。然后 N9，N9 不要看先，八行，八行的话，八行啊，等一下，八行会有什么？啊，八行的是 deforestation，也是第十，然后你看到很多都是第十章。
很多个 state 其实都是出第十章。那、global warming explain how the activities in diagram 11.1 deforestation 啊，哦 causes global warming 3分。好、然后啊，这个你一看到 fertilizer 就是 eutrophication 啊，一看到 fertilizer 就是 eutrophication 啊，这一题七分是，如果你有背完的话，你就是很容易 score。OK，然后接下来是 fertigue garden，就是刚才上的，哦，这个是 green tag。OK，advantage justify，所以 green tag 啊，哦，你可以省地等等啊。然后还有就是，接下来就是 suggest green tech concept practice，呀、that can be done at home，哦，做教书，呀、哦，就是刚才这个也可以在课本找到，OK，这个刚才就是我们上到了，课本可以找到。这个。这五个，你把这五个写上去，你就是满分了。这样，好，等一下我断线了，你们再进来多一次哦。我们再看完剩下的啊，我们就结束了。呀，刚刚好2个小时。呀，你把这五个写上去哦，你就是满分了。这个是八行啊。好，你把这五个啊，准准五分哦，五个写下去，全部就是满分了。OK，差不多要断了哦，你们再进来啊，等一下，然后我们一个一个看了。